三个来祈祷。全能的天父，阮的上帝，你的话虽无阮听到熟悉，总是实句犹句是应信。你的真理千古不变，阮要学习，搁再来学习。阮要了解，搁进一步的了解。主愿你的话，即时伫阮中间来运行伫阮的心中。愿即时圣神开阮的心，互阮会当明白你伫圣经内面所讲的真理。愿主互阮伫你的内面，通过阮的礼拜，阮甲主亲近；通过敬拜，阮互主欢喜。若亲像早时以色列人献烧祭伫你的面前一般样，也通过阮伫主内面彼此会互相相关怀。圣道的相通，互阮领受更较大的祝福。主愿你即个时阵，甲阮三甲伫地，互阮明白你的真理，阮的信心得到坚定，互阮跑走天路拢袂亚线。感恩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可能会记得。历史上，人类的心脏头一摆仪式是伫1967年，是对南非一个外国医生叫做巴列德，伊来举刀来执行这个真创历史的一件事件。总是听讲后来迄个患者经过心脏的手术，迄个患者产生一个摆脱新的心脏的这个反应。伫到无偌久，即个患者就过身。我嘛听讲伫台湾有一个早时的上帝罗牧，一个牧师，伊牧师娘因为腰子无好势，迄个功能失效，所以接受伊家己即个牧师娘去亲小妹的腰子的即个医生。因为照当时医疗团队，因的医疗团队的一个评估，讲亲小妹啊，佮共血型，安尼一个伫即个器官的医师即个顶面来讲，是上界理想的。总是手术了，结果即个牧师娘嘛是佮发生迄个摆脱的即个现象，所以最后即个牧师娘嘛，最后嘛是离开即个世间。安尼真明显的，就是讲即个摆脱现象、摆脱即个代志，佮今仔日是毋是还阁是医疗上，或者伫即个移植手术移植移植的即个手术，一人真还阁是真困扰的难题。咱来想到伫信仰问题来讲，今仔日拒绝耶稣基督救恩的人，真侪人伊的心态嘛是摆脱。摆脱讲主耶稣是对上帝来诚做人的救主，因宁可要相信讲，人若死了后会当变做神明，死了后也佫会当需要食世间的即个人所祭拜的物件，死了后也佫接受子孙的家祭拜。嘛有真侪人摆脱耶稣基督为着人类。赎罪死，搁活上天，再以后要搁再来，这个千古不变的真理，因无要相信，因宁可要相信讲，人若行好，人若行善行好，就会当积功德，就会当进入西天。今仔日可能真侪信主的人拒绝接受圣神的更新。嘛是因为摆脱即款的心态，迄个老的我，迄个旧的我，摆脱一个新的我，新的人，迄个无愿意放下遐个，咱的主耶稣看做不义的代志，过一个圣经的生活，无愿意看俗人的代志，较赢过俗世的代志，无愿意追求灵命的长进。通过灵修、祈祷、参加礼拜，伊宁可要爱较有较侪较世间的这交际应酬、
拍球游山玩水。一个人若是忽略救恩、拜得福音，拒绝耶稣基督的邀请，互迄个旧的人来霸占伊的心思意念，毋肯为着主来背十字架，最后伊就要陷落伫小病无要医，到癌细胞拖甲规身躯啊，无药通医，死伫病痛中，还是讲死伫罪恶的中间，还是讲死伫无冷无烧的中间。因为主耶稣所享受迄个新的生命，嘛会摆脱即款的旧的生命，摆脱即款的败坏的人。咱通过今仔日真熟的这段圣经，做伙来思想讲努力尽力进入天国的这个课题。这段圣经我相信咱真熟，咧讲起一个少年的官，伊来问耶稣讲：先生啊，我着怎样做，才会当承接永活？我着做甚物，才会当来进入永活永生？咱讲一个青年才俊，年轻做官阁有钱，伊无看这个世间所拥有的这个满足，伊有心的追求，超越这个世间的永活，这真难得，真可贵啊！所以圣经讲，耶稣看伊就听伊啊，耶稣真听伊，所以甲伊讲，你必须都要接住在报伫天呢，然后你来面对我。圣经描写讲，这个青年人听到耶稣讲这个话，面就失色，忧忧愁愁来离开耶稣，因为伊的产业真济，因为伊的产业伊放袂落去，伊无法度接受耶稣所予伊的这个条件。然后主耶稣真感慨，讲一句真值得咱善思的话，就是讲富人，就是讲好野人入上帝国，足难的。路途穿过江边，比富人、比好野人入上帝国，还佫较快，还佫较容易。到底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路途穿过江边，可能有几种的假说啦吼。头一种的假说就是讲，伫当时耶稣因迄个时代，陆地上因迄个生活环境内面，骆驼差不多是上界大只的动物啦。因为领无枪嘛吼，所以骆驼大概是上大只的动物。江片咱一般的了解就是讲，迄尖啊，迄尖尾的迄个尖的迄细细迄个空，有阵人就较少年穿线都穿袂过吼，较济话咱种嘛穿好穿袂过吼。江片，一个这么大的物件，要穿过一个这么细的空，你根本无可能。安尼讲是讲好野人入上帝国，根本无可能。我相信应该绝对耶稣袂讲即款的道理哦。所以照字眼来看，敢若即个话有小可较夸张啦吼，小可较安尼，较讲了较放大。所以我相信主耶稣绝对袂讲即款无相情、无相理的即款的道理。啊那呢？主耶稣伫遮说咧讲，就是咧讲起一个财主，一个好野人，伊因为钱甲伊控制掉咧、束缚掉咧，所以迄个真侪伊的困难、真侪伊的阻碍。伊要入上帝的国度，得到永远话，必须要跟对耶稣。伊若唔肯放弃伊迄款的阻碍，安尼当然伊绝对袂对。想讲要用人的财富，要挖靠财富进入上帝国，这是绝对无可能的。因为上帝国要进入上帝国，这是上帝的所做，唔是人的行为。主耶稣强调财富会造成人一个对财富一个虚假的一个挖靠。财富嘛会将一个人甲束缚伫即个地面上，财富嘛会互人敢若顾家己，阻挡人入上帝国的即个因素，可能每一个人无共款。啊，拄仔恁讲，即少年的官是因为财，因为钱财。有的人可能是时间，有的人可能是惊字，有的人可能是爱情，也是名声、地位、学问。当然讲，每一个人无共款。主耶稣伫遮意思是咱来拄起遮个阻碍，
才有可能通进入永外。骆驼成果奖品也可能还有另外一个意思，一个真出名的这个圣经学者叫做马克利，伊咧讲伊讲骆驼的希腊文叫做 Kamenos， 甲咱英语 camel 较共款吼 ，Kamenos。一伫希腊文，佮另外一字，甲即个骆驼，即个 Kamenos 真共款的，就是 Kamenos。Kamenos 是迄个，即个船啊，伫趴伫即个港口内面，伊无弄一条迄铁链啊，迄个叫做锚吼，趴伫迄个船，趴伫海底安尼固定迄个船啊，才袂摇来摇去，即个船链啊。所以若安尼是不是需要所谓意思，就是讲。船链啊，迄个船链啊，就无骆驼较大嘛吼。船链啊，要穿过这个江片，啊，比载主进入上帝国还较容易啦。为什么咱安尼讲？因为载有真有可能听到这条人穿一个铁链啊，将这个人给绑掉掉，将人的心给绑掉伫这个世界。第二个，伊无咧重视天顶的代志，伊干那咧重视这个地面上，伊干那咧掠掉这个世界。当然若安尼。伊就无法度来到上帝面头前。其实咱拢知影好业毋是罪嘛吼，这是好业对灵魂、对心灵、对信仰来讲，常常是一个威胁，一个真大的威胁。咱讲上帝交代咱偌济财物，其实嘛是相对定来讲，就是讲咱对上帝就负有偌济的责任啦。财物。无应该加做咱的收敛，那安尼咱就是讲，到底安尼咱的收敛是啥物？哦，检查是惊字，检查是公马，检查是啥物别点好的物件。所以这样说的意思是，咱来将这收敛提掉，咱才有可能通进入的天国。骆驼成果奖品可能还佫有一个意思啦吼，这嘛有人咧解说是讲。因为奖片到底是啥物？这耶稣的时代，甲咱这个时代，咱就可能无迄共款的物件通比拼吼。所以有人咧讲，伫古早的每一个城门，当然拢真大，总是城门的边啊，有一个细细的门啊，人叫甲称作奖片，有人安尼讲吼。迄个骆驼是早时迄个时代，耶稣迄个时代的人的一个主要的交通工具。哦，生意人用来载真济货物哦，逐所在去卖，还是去做啥物？哦，农夫呢会当用骆驼来载伊的五谷，伊所收成的麦啊，是啥物菜色等等，创一个大的篮内面，啊，会当载出载入。好业人可能会当用骆驼正做伊安尼，那像讲美国西部骑马共款，啊，伊那是骑骆驼哦，兼在当做一个交通工具等等。啊！你若出外是讲离远呢，啊做生意真暗嘛，已经一头落山，你才倒转来到伫你的所要徛起的这个城，是讲你去访问一个新的城，都是因为暗时啊，人城门拢关起来，啊只有城门边留一个细细门啊，细细的一个门啊，啊，互人会当安尼小可出入。所以有人咧形容，这可能是咧指的这个是奖片。啊，那呢？你即只骆驼要穿过这细细的门，你要安怎入来？大概几项动作哦，必须要做。头一个就是骆驼爱四脚跪落来，就是你袂使遮悬，这骆驼骹遮悬啊！你遮悬，你要入来当然袂当入来，因迄门硬硬啊，你一定爱四脚跪落来。佮第二个动作就是必须你要将你的骆驼的这个。较才甲所派遐个货物，遐个农作物啦，是你遐个你买遐布料啊，你所载遐物件，你必须都爱甲伊放掉，甲摕落来，敢若亲切骆驼。佮第三方面，可能骆驼嘛，都爱小可用一寡技术，一寡咧那是讲咱若要过一个细细的门啊吼，若要正正安尼过，袂哩过，咱都爱起安尼入起来吼。所以骆驼可能嘛都安尼甲剪入来，所以骆驼成果奖品是毋是咧指这个意思嘛？有可能啦吼。咱今仔日吼就用这个角度，用这个角度来，这个骆驼要穿过迄个细细的门的一款的情形，咱来思想，
入天国入上帝国的即路面的道理啊。所以要入天国，头一人就是讲四骹要跪落来。毋知咱遐是啥物，有人捌去迄个伯利恒耶稣出世迄个礼拜堂吼，伫伯利恒，今仔日伫伯利恒了一个耶稣出世的礼拜堂。耶稣出世已经礼拜堂，也是一个细细个门啊，足细，你要入去足细个。啊，你要入去一定安怎？一定你就是爱咕咕啊，才能入去，一定门足细。啊，这听讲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古早伫迄个中世纪时代，有一寡迄个反对教会的人遐武士遐强权哦，哇，入去礼拜堂内面要伤害这个基督徒，啊，所以到尾后来礼拜堂创一个细加细个遐，你这武士你这徛要入礼拜堂你就袂当入的，所以创出细个，保留迄个传统到今仔日。所以你若要去伯利恒看耶稣的礼拜堂，伊内面迄耶稣诞生迄所有一粒青伫遐吼，讲耶稣出世伫遮，伫即个位。你若要入去迄个礼拜堂，你必须要安。所以头一项咱是四骹都爱跪落来，求咧安尼才能入来迄个礼拜堂。那伫遮落着四骹要跪落来，什么意思？表示讲你著爱头咧咧，表示你爱真谦卑，表示你爱屈家。所以一个好嘅人，你要谦卑落来，要来敬拜上帝，要来接受救主，这较无容易。因为伊较容易会挖去伊所拥有的这个手中的物件，伊感觉迄就是伊的资本，伊会感觉讲，伊挖去这个物件，伊看作是万利。当然，咱伫遮所讲的好嘅人，毋是干那咧只讲对钱财这个角度来讲。有的人的好囝是学问真好囝，有的人是地位真悬的好囝，有的人是迄个心内真骄傲的好囝。哦，你讲我拢无要信，无要听，伊款的骄傲的好囝。所以这种的人，咱讲这种的所谓的好嘅人，因感觉讲因所拥有的，腹肚就是伊的上帝，伊手中的物件就是伊的上帝，伊的事业、伊的头壳、伊的头脑就是上帝，所以伊的心态就高高在上。伊毋肯要谦卑来承认基督，所以当主要所甲这个少年的官讲，你去辨别你一切所有的来真正颂扬人，过来对我迄个时阵，这个少年的官，这个好嘅人，一个听到这个话，伊就忧愁来离开，因为伊会删减真多。所以好嘢在乎人无法度谦卑。学问地位较济，嘛较无容易有人谦卑；婉言受气，嘛无法度互人谦卑；看别人袂顺眼，你嘛无法度互人谦卑。遮个顶顶的骄傲，拢亲像骆驼，毋肯四骹跪落，那安尼，伊就无法度经过迄个下的路。其实，咱无论什么款的人，无论咱的背景什么款，无论咱所拥有的是什么，咱若肯放下咱的身段，来降服伫主耶稣的面头前，咱拢是主心中的宝贝。主耶稣拢要接纳咱，拢要拯救咱。我听讲真久以前，日本有一个国会议长，国会议长，名叫做高田，伊当然是全国。这个民意的首长当然地位真悬，所以伊教会内面，伊真欢喜也真谦卑来底服侍，特别是做交台的工作。早时我毋知影今仔日日本的情形是啥款，早时日本的教会嘛是，毋是就是讲咱在日本，嘛是爱爬起榻榻米面顶，坐伫榻榻米面顶咧礼拜，吼，伊古早的礼拜堂。所以兄弟姊妹来到礼拜堂了后，鞋仔就躺来放伫迄个榻榻米头前，啊，人就入来礼拜堂来到参加礼拜。即个国会议长，伊拢伫头前按内人，然后将每一个兄弟姊妹的鞋仔吼，咱讲知影入来了，鞋仔就是放内底啊，然后伊就将每一双鞋仔就搁甲并出来外口。
啊，互人礼拜煞了后，你着穿较容易就当穿你的鞋啊倒转去。哦，日本礼俗敢是拢安尼？你若去人兜啊，主人还是讲家庭主妇还是啥物人，你若鞋啊放安尼，伊拢会甲你真礼貌，甲你并倒转来。果然伫拜登就是做即款的工作，所以一个国会议长伫教会做即款的服侍工作，感动足侪人。太阳法国若无落伫英国的大将军威廉顿，当伊对战场凯旋倒转来的时阵，人欢迎，总是伊迄个时阵，迄日拄礼拜日，伊随时来到礼拜堂参加礼拜，将一切荣光归予上帝。伊知影讲伊大将军毋是伊外后，是上帝予伊有迄款的能力。伫当时迄个时阵的即个教会，因的教会即个传统，伊每礼拜拢有收圣餐。兄弟姊妹拢对家己坐所在来到伫即个台前的即个圣餐的即个头前，遮有拢一排会当互兄弟姊妹跪伫迄个所在来领圣餐，这是因当时的教会的一款的风气。所以当轮到伊要来领圣餐的时候，伊就安尼行来到台前，跪伫即个头前的所在，伫遐要接受圣餐。伫迄个时阵，拄有另外一个兄弟。嘛，伫遐咧要领圣餐，啊！伊就看一个人，有一个人来伫个身边甲影一下，哎呦，哇，是当今上界伟大的大将军威廉顿呢！啊，所以这个兄弟感觉哇，足歹势啊，大将军来伫我的边啊，感觉伊足歹势，所以徛起来就想要走。威廉顿在手来揪嚟兄弟啊，你我咱拢是兄弟，我无比你较好哦。伫上帝面头前，咱拢是兄弟。那么知影人类伟大太空的成就，到目前为止是敢若会当订阅月球尔吼，其他请虽然想讲要去，要搁做袂到。等1969年，即个美国太空人阿姆斯壮伊踏入去伫月球的第一步的时阵，伊伫遐将一切俄罗阳光归予上帝。伊伫遐读诗篇第8篇讲：耶和华我的主啊，你的名伫全地高遮远大，你将你的阳光摆设伫天里。咩啊？人类登陆月球，这是足大的成就哦。讲人类是行了一大步，对哦。就是伫上帝面头前，感觉讲这无啥物通骄傲。上帝阳光才是伟大。咱古遮的信仰的伟大人物，因的态度，就是落得穿过江边一个上介好的一个典范。就信仰的伟人，因安尼欢喜四脚跪落来，谦卑伫主的面头前。所以因的所做，伫上帝面头前来看，因就是称最大。咱入去主耶稣讲过一句话，讲：负责人所生的，将中无有兴起，比行神约还搁较大。就是讲，世间人的中间，行神约还上介大，因为做耶稣基督福音的这个神王，所以伊是伫人类中间上介大。总是主耶稣讲一句话：总是天国的上世的比要较大。上帝囝儿称做上帝囝儿的，比行神了还搁较大，就是表示讲，咱伫上帝面头前受上帝接纳，称做上帝囝儿，这是何等的荣光，何等大的价值。落着升过江边，咱讲第二个意思就是你爱放下你的重担。咱讲江边即个细细即个门啊，因为真矮、真细、搁真低，落到甲遮边所拍遮真侪废物、遮废米，你若无甲卸落来，当然你就无法度通对即个门经过。咱知影一般的人也是讲好个人，伊看路真多，伊重担嘛真多，真侪人为着追求财富，甚至陷入伫罪恶的中间。
当然，咱佫讲一摆，每一个人财富无一定相像，有人是钱财，有人是地位，有人是爱情，有人是惊字，有人是迄个骄傲的心态。将来无有人比咱的主耶稣讲佫较清楚，讲好野会带来什款的危险。好野有什款的危险？咱毋敢若用物质的这个好野这个角度来讲就好。物质的好野真容易互人的心专注伫这个物质的世界，伊会将大部分伊的精力、伊的趣味，拢集中伫这个物质的好野顶面，所以伊就真困难看到伫这个物质以外的这个世界。所以人伫即款环境的中，伫即款的内面，伊的困难就是甲财富离开我就真困难，因为伊外靠迄个看重迄个。所以有咧讲，有一个人我一摆受邀请去参观一个大好野人，伊穿真大间的迄个别庄，然后伫迄个别庄的后壁定了一个真水真水的迄个花园。即个人去参观了，当然真感慨真深咯。迄厝遮尔水，遮尔大间，遮尔大吼，敢若城堡咧安尼吼。花园遐尔大片啊，遐尔水，整理甲非常非常水。伊看了，伊甲即个主人安尼对心底讲，安尼讲，人若拥有遮尔啊华丽的即个东方的物件的即个所在，实在真困难讲心甘情愿甲放下。就是讲你若拥有遮大间的厝，拥有遮水的花园，讲叫你甲放掉，你敢放会落？足困难，足困难哦！人若拥有这个物件，你要心甘情愿甲放下，迄是太困难。有影俗世好野会互人的心思，互人的趣味，全拢集中伫这个物质的顶面，所以伊就无可能，较无可能心甘情愿要来行天路，行这个安尼真艰苦的这条天路。搁一人钱的危，财富的危险，就是讲人若将你的趣味叫做这个物质的好野顶面的时阵。你的思想就会用迄个价钱来量啦。你就会用，敢若咧想讲这偌济钱安尼吼，思想会用会受迄所绑掉的。譬如来讲，选举的时阵买票，这个咱足头贵的。所以无管这个候选人是好啊歹，非得你拿用钱来甲我买啊，我就甲转互的，这就是。你说变互迄个钱给你控制掉咧，也是讲一个政治人物哦，国家的领导者，伊无咧要紧这百姓的生活，伊干那咧顾伊家己的这个领导地位，伊干那咧注重遐财团会当互伊偌济利益，所以无咧管社会是毋是有公义，无咧管讲国民是毋是做二等国民，伊无咧管国家的尊严，只要我若会当得到利益就好。看到迄个利益尔，其他的代志伊就无咧注放。所以伊所重视的就是迄个物件的价钱，因为讲 price 吼，这是偌济钱，较无咧讲迄个真正物件迄个价值是 value 是啥物，无咧评论迄个。所以敢是有一段时间，咱咧讲台湾人钱足济，因头发讲较早啦吼，几十年前吼，迄台湾人好起来的时阵。迄阵敢是一句足流行的话，讲台湾人哦，省甲存钱尔啦，人拢无法度干那省，毋过钱足多啊，省甲存钱尔。所以生活伫即款咱咧物质的好野顶面的时阵哦，咱会感觉讲人实在足悲哀。有一个北渡话咧描写讲，三种人要入去一个下门，结果迄三个人拢无法度入去。因然后有一个人对一顶迄个足悬的帽啊，英国绅士伫个帽仔是无像悬吼，总是有一款的帽仔悬的，迄帽仔悬啊，所以两你就袂得过，迄帽仔揢掉咧。佮另外一个，较这边派一包足大包的钱啦，钱地安尼派掉咧吼，所以迄个问下啊，所以钱地派掉，你若爬袂去。佮另外一个是因为食伤济、食伤好，所以身躯足大块咯。所以伊嘛无法度去迄个下门，所以其实这是一个放假吼，咱即款道话实是对咱拢有一寡启示性。
你若头欠欠哦，你若安尼重担甲你颠半条咧吼，你若真讲究享受，讲究这个地面上的这个享乐，无法度进入主要所讲的天国迄个下下路，无法度通入去。除非这个人，你着欢喜将你的帽仔摕掉；除非你着将你的包袱仔摕掉；除非你着莫阁讲究安尼世间的这事物，这食物哦，你欢喜较谦卑你家己。所以希伯来书12章有一句话讲：，着放下因为重担，脱去颠盘咱的罪，专心忍耐来走所安排伫咱头前的路站，着注心看耶稣，就是做咱信心的源头甲入尾。伫即个资讯遮尔多方面的即个时代。咱每一个人拢比以前的人加真无用，咱今仔日个重担嘛比以前的人加真济，负担嘛加真济。咱有搁较济肉体的欲望、目睭的欲望，以及人生的骄傲，这个拢可能成做咱今仔日的重担。咱只有将这个重担卸下来，尊趁上帝的旨，才有法度进入去天国的即个内面。路途成过江边，甲我第三方面的意思就是吞论出来。咱讲要进入天国，就要谦卑跪落来，就要放下咱的重担，要求第三方面需要吞论、硬力、尽力来爬入去，才有可能当完成。马太11章12节，今仔日咱的经过啊，我有看咱那是用。可能是用现代的即个文字写，啊若旧的台湾的白话字圣经就是讲，天国互人强强处，强的人用力处伊。华语的圣经就是讲，天国是努力进入的，努力的人就得到。意思当然毋是完全共款，我是大概是咧强调一项，就是需要。硬力需要出来，一条咱足熟的台语的歌曲吼，爱拼才会赢，咧读的，逐摆来咧中央会的时拢会唱吼，真侪人爱唱。但不管伊的内容，讲3分靠打拼，3分靠天注定，7分靠我拼，即个理论到底正确到偌济，咱卖论啦。不过这首诗歌拢是咧鼓舞咱，哦，咱要从事政治活动，从事啥物款，有当灰心哦。有上帝意思，都是咱嘛着努力啦吼。所以这个歌曲咱大家拢真爱。其实咱毋知，迄毋是干那你讲你要做政治活动，还是你要做学问，你要做事业，你要从事什么款拢嘛是共款即款的心态。这咱拢共同咧努力。伫中间咧讲到迄个人的意志，甲人的努力的重要性。其实伫信仰上来讲嘛是共款。拢知影信仰，咱信主，大家拢信主真侪年啊，无容易要行一条信仰的路，是很简单，也是咱真坚强的意志甲努力。所以主要说，伫马太第7章伊也讲，透到眼外，迄个门迄个路细条，找着人少。这就是咧教导咱讲，要行一条永生的道路，需要付出努力的这个代价，因为伊的价值是无穷尽。现在咱心中嘛有一个疑爱咧讲，圣经敢毋是明明讲因信称义，信耶稣你就得到永远活嘛？啊那呢？这得救这是上帝白白恩典，为什么咱就要搁努力咧？是要努力什么呢？这个少年的官，伊想要得到永远活，总是伊想要行一条真简单方便的路，伊想无要吃苦，伊无要付代价。总是主耶稣指示伊讲：你若要行到完全，你必须接住财宝伫天里，搁来跟对耶稣。这项拄拄就是这个少年的官所欠过的。永活永生有影，这当然是上帝恩典。咱今仔日咱享受着这个恩典，总是咱知影，这毋是所谓
廉价的恩典，廉价的恩典。这毋是俗俗啊，毋是免钱的，无迄个免钱午餐咱安尼讲。其实咱要得到永生的这个上帝恩典，是耶稣基督伊放下伊的性命，才换来的，咱才得到的呢。是耶稣基督牺牲伊的性命，咱才得到这个恩典的。啊，那呢，这个恩典太会当讲是廉价，咱会当讲是足俗的，毋是的。是耶稣牺牲伊的性命所得到的。所以咱今仔日咧享受这个恩典的时阵，有影对咱人来讲是白白的恩典啊！是上帝白白赏赐予咱，这是上帝本身呢。上帝本身家己牺牲伊的性命，咱才会当得到。所以用这个角度来思想的时阵，就是上帝付出伊的性命做代价。啊，那安尼今仔日咱要得到这个恩典，同款咱嘛做小相的回应。就将咱的生命付出，咱的生命做代价。意思是将咱生命的主权交予上帝，将咱的时间的主权交予上帝，将咱材料的主权交予上帝，将咱财富的主权交予上帝，将生活工作的主权交予上帝。若毋是安尼，就表示讲咱毋是真正伫行这条永生的道路。所以咱敢可能会当讲？白白来领受耶稣基督放上伊的性命，遐尼大的恩典，啊，咱白白空空无半项，能讲交白纸来见上帝，无可能，无可能。加拉太第2章一段圣经安尼讲，我捌甲基督同顶十字架，我要不得我，毋是由原我，是基督点伫我的我。所以为什么讲进入天国？咱需要进入永生，咱需要尽力，咱需要吞忍来出力。因为咱若毋肯谦卑落来，咱就无法度相信主，咱就无法度接受主。咱若毋肯放下咱的重担，咱就无法度相信主，无法度接受主。咱若毋肯放下世间的这个甜盘、公马的甜盘，当然咱的祖先，咱都爱尊敬，咱都爱常常孝仰。就是迄个毋是要讲做填满咱来进入永活的一个因素，所以咱若毋肯放下咱的情欲、罪恶、邪情等等这个败坏，咱嘛无法度相信主耶稣，无法度接受主耶稣。无相信主，无接受主，就无法度领受主的救恩，当然就无法度领受永生永活。主耶稣并无讲财主绝对袂当入上帝国，毋是。咱看伫圣经有真侪例哦，撒该这是耶利哥迄个大城市内面一个真好个的，就是伊有找到进入天国的门路。你主要说，为着咱顶时嘅死迄个时阵，有一个人叫做阿里马太约瑟，这是一个大好个人。伊有一个新的梦，因古早迄个梦是，一个梦是无简单，佮有石头，佮有石洞，是咩话？迄是好个人才有迄款的梦的，善良人凊彩呆呆的。阿里马太约瑟，这个大好个人，伊有找到一个得救的这个门路。犹太人的官尼哥底母，哇，这嘛是一个官好个人，总是伊嘛找到得救的门路。这好个人，因拢欢喜为着主的缘故，来付出因一生中间真大的代价。所以咱知影，主耶稣并无将好个人家关伫这个天堂的门外。财富毋是罪，不过财富有可能有危险，有可能会阻挡人进入天国。所以今仔日，咱每一个人，咱所欠缺一项到底是啥物？财富、地位、民主、经济、事业的甜盘吗？今仔日，咱的阻碍是狂骂，是情欲、自私、骄傲、怨恨、不义吗？这个拢有可能加做咱的路途。这个物件拢无法度穿过橡皮。咱若要进入天国，要得到永活，咱必须亲像骆驼穿过橡皮，四脚跪落来，谦卑顺服。咱必须放下咱的重担。除去拢总的甜盘，咱必须吞忍出力，尽心尽力
倾覆大家，天国是咱的，三个来祈祷。感谢天父为着阮开一条拯救的门路，毋是阮靠阮家己的才调，毋是阮靠阮家己所有的，乃是靠你的恩典。多谢天父，你这么疼阮，将这个白白恩典予阮，都是阮少年阮的主耶稣牺牲的性命，为着阮来成就这个恩典，阮今仔日会当白白领受，阮实在是袂堪得。所以，既然主你这么疼阮，你爱阮每一个人拢有份，你爱阮享受这个恩典，阮欢喜来领受。愿阮也欢喜为着主谦卑落来群对你。愿阮也欢喜为着主放下阮拢总的重担，无论阮的重担是甚么。愿阮也拢欢喜为着主的缘故来尽心尽力，努力来付代价，无论代价偌大，阮拢欢喜为主来付出。主啊，你应允天国伫阮的头前，你应允永生要受所有记人，相信你的人，我服你的人。愿主恩待阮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是阮祝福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甲因的家庭，来感恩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但愿主耶稣讲袂尽的恩典，天父上帝不变的疼爱，圣神的祝福，临在充满温馨、感动，甲咱正人三个地地，也甲咱的家庭、甲咱的教会三个地地，对这时到永世来无煞。阿门。今仔日，阮也要为台湾阮的故乡的天灾人祸来祈祷，为着百姓城堡受伤的侪侪少年人，为着反课纲微调的中学生坚守定数的正义，为着受最近所得的台风家户真亡的家庭，求主怜悯施恩，这所有受灾难的人，因为你，因会当得到引带安慰甲拯救。同时，阮也求上帝使阮照顾阮这群小小离乡的人，伫阮教会成长，因为阮的发光会引带搁侪侪阮向社会的人来参与，为着主向主来行。但阮只是要做礼拜，求主的圣灵教阮伫咧。阮安尼祈祷，为头教会拢是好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